给爸爸买一瓶娃哈哈。宝宝要什么？宝宝要必须。OK，Let's go。你要买什么呀？我要买碧玺。买碧玺。买冰淇淋。你要吃什么样的？随便有。这里。你要吃什么样的？哇！你要拿哪个？我拿这黑的。好，拿。可以吗？付钱是不是？给姐姐。12块钱，可以吗？那，拜拜。这里，刘姐。哈哈，买到了。我娃哈哈呢？爸爸的娃哈哈为什么不给爸爸买？先吃一口，然后你给爸爸买娃哈哈，怎么样？我拿着行不行吗？行。那你拿着，你再跟回去跟姐姐说要娃哈哈啊，去。吃一口吧。啊，去吧。买一瓶娃哈哈。买一瓶娃哈哈，来。好。哪一种？你喜欢这个，那就拿这个好不好？好。走。哎，喝了。拜拜。拜拜。谢谢宝贝，2个任务都完成了，是不是啊？爸爸为你点赞，行不行？点赞，来，耶，真棒！皇上驾到！参见皇上。评审报数。1、2、3。动物怎么叫啊？小狗。动物怎么叫啊？小猫。喵。动物怎么叫啊？小猪。说出朕最爱吃的食物是什么？小鸡炖蘑菇。铁锅炖大鹅。爸突然间很难受，帮爸拍背，因为你去帮我拿点纸巾，去我房间拿点纸巾给我。哎呀，舒服多了。爸突然有点饿。哎，我吃的有点饱了，快点再帮我拿纸巾，去，快点！怎么这么久我都憋不住了？谢谢老板。他开着邻居家的，谢谢老板。追着日落，被欢迎老板。最为幸福。有什么？马超，爸爸要不要吃？我不要吃，冰淇淋吃多了牙齿会变坏，变成98块的。是的，爸爸，爸爸也不坏。那我就吃一小口吧。还有很多，我寄给你拿，好吧？喝酒我。不要你的。我不要，我不要吃。小露西。OK，
今年业务特别简单，家里呢就没菜了啊，你就去超市买你最喜欢吃的菜，能不能做到？保证完成任务。 Let's go！ 快去看。醒来大喊那些简单。好，我们去买其他的。要被追拉过路，还轻轻上路。师傅，就其他啦。手去翻往复，这涂鸦艺术随手看来我就是小公主。我喜欢disco，喜欢被人而且我要戴公主。我喜欢 disco。爸爸，回来啦！爸你怎么咳嗽了，宝贝？爸爸这牙牙不舒服。不舒服啊？哎呀，没事的啊，爸给你一个连连小甜水就舒服了啊。好。小甜水呢，就是这个养生可清灵。现在放假冷热交替，小朋友啊很容易中招。七星茶大家都听过吧？对，就是小时候喝的清甜清甜的可清灵呢，就是他们集团的。养生啊是香港老品牌啦，一直秉承着药食同源的理念，肯定信得过啦。配方萃取了10种食养一体的天然草本植物精华，内含维生素 C 加锌，清润滋养，温和呵护，还特别添加了2大专业成分：接骨木莓浓缩果汁粉和残酸曲杆菌 BR-108，可以提升宝宝的激活力，不含西药成分啊，不用担心有什么副作用。淡淡的草莓味啊，还有清凉的感觉，露西啊一点也不抗拒。爸爸，爷爷也好舒服啊！喜欢喝就好，让我看看你买了什么。圣女果，安全带，菜呢？一口气炒大啦！乖乖呀，一人一瓶的哇！水母要不要买水？买你要水吗？快快呀！哇哈哈，哇哈哈，一人一瓶的哇，人一个哇哈哈，一个哇！水母要不要买水？要不要嘛？要来。你那个买你要水吗？这好开心。买就几瓶了，大吉，要不要努力一点？要努力点，要不要水？不行，好吧。谢谢，但是姐姐不用。谢谢姐姐。这里有水，水就上去回来的。乖乖，你要不要水？一人一瓶。一共买出几瓶了？5瓶是不是啊？有没有发现主动一点会有很大的收获？可不可以做到？可以做到。我们继续加油，好不好？好。 Disco, disco, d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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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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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D-I-S-C-O, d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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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i. 给你2个1个8个。谢谢姐姐。免费给我的吗？真的，没卖出去，你亏了一瓶，给我了好不好呀？好，给你，谢谢你。最后一瓶水啦，谢谢。哈哈，再见，谢谢。23块，耶！你先告诉爸爸，今天第2次摆摊什么感觉啊？以前好辛苦的，我要学会写钱。
爸爸告诉你一件事啊，好不好？不需要有省钱的思维，知道吗？你看一下哪个富人是省钱付出来的，也没有穷人是花钱花成的。我们没必要去省钱，该花花，知道吗？我们学会规划好花钱就行了，行不行？那你就还拿这23块来干嘛？もう一度あなたに会えるならたった一言伝えたいありがとうありがとう来说出你今天的挑战任务。马西西中发发，那你今天的口号是什么？日上西西月不拿，心里没爱没个发。那你有没有信心？Let's go！ 来go！抱歉，缺少董事局，马go画画游戏。后面一走。姐姐要不要画画？要吗？不要，谢谢。谢谢。姐姐要不要画画？要吗？啊，抱啊！我知道了，你在你这么多的一个小朋友里面，你已经是很棒的小朋友了。姐姐要不要画画？要吗？谢谢哥哥姐姐。多少钱2块钱。要2块钱。祝你越来越美，好不好？谢开心，姑姑稀稀糊糊，谢谢你们啊！好，不客气，再见。爸爸，我可以种花花给怀孕奶奶吗？可以啊，可以，去吧。奶奶辛苦啊，这个花送给你。谢谢啊。耶！姐姐心里要花吗？要钱的，2块钱。 2块钱吗？那我少2块钱给你好吗？好啊，祝你吃出顺水，吃茶粉，小木，有人疼。好，真棒。姐姐要不要花花？哥哥要不要花花？要吗？姐姐我！姐姐要不要花花？啊？可以跟我卖花吗？可以。哇，真棒你们！ I keep saying that I'm looking for an empty space. Oh, I'm wishing you're here, but I'm wishing you're gone. I can't have you, and I'm only gonna do you wrong. Oh, I'm gonna mess this up. Oh, this is just my luck. Over and over and over again. Let it go, let it go. 对妈妈真很棒啊，你们哦，就让我意想不到。哎呀，钱就最大回应。今天卖出去了18块钱，不行，请你们喝奶茶。Let's go！ 好。 就给你要一条。这个是大乌龟。来啊！飞过鱼，
来吧！我怎么这么很棒，很棒。我成功给人看。爱子的美女，你听哥说，哥哥的家里已有老婆，你的爱伤害了我。哥哥们，要不要玩啊？要不要玩？要不要啊？姐姐要不要玩？要不要玩？好玩呀！撩我？先吃个玩完就。加油！加油！没的，下去啊！这个是大乌龟。你帮我。找他的，挺开心的耶。好吧，这划算了，你不啊！哇！对，哥哥，你给我3块钱，谢谢哥哥你啊！你说谢谢老板。谢谢老板。今天一共挣了30块钱。哥哥。快过耶！一切不满要后悔，各家隐藏到嘴。开心。157兆多，157兆多，157兆多。快过耶！快过耶！157兆多，一切不满要后悔，你这家隐藏到嘴。快快吧，快开始唱吧。妈妈你好，157，谢谢。恭喜你周大姐！要不要玩一下？怎么玩的？你要告诉哥哥。这要算了啊！我在看，来来，谢谢哥哥。你会哭。157妈妈可爱。这要算。走吧。这是啥？一个，要不要？没有。哥哥，姐姐玩一次吧，你要玩一次吗？你要玩一次吗？真的玩一次吗？耶！别打我！姐姐，别打我！姐姐，别打我！我跑不动了啊！姐姐，要吗？姐姐，你要玩一次吗？姐姐。大怪人应該總會有得做，不過繼續困死有十小氣我有一輪爸爸不在这里，谁都依我啦！準備包袱走佬，一步一步，提前好冇最後說話，隨後收稿，冇嘢要透露，冇人走步，要埋包袱走佬，無論乜嘢地步，不理疲勞，天與地同被鋪，冇人無幾咁好。
学，欧吉困难，吃茶也是困难，大吉你解开困难，不是跟你没感觉，是你没把我理解，你放弃我跟我一样，赶紧来赶紧来！全军出击！姐姐，你要不要？不用，谢谢。你要不要？我不要。要吗？不要。你们干嘛？我那谁去呀？游戏棋，好好的游戏不行。有人建议要吃饭，一人5个50块，要吗？不要。我家里有钱，大事没带。走吧，姐姐，不要拿钱吧，走吧。谢谢妹妹。一次收我1块钱，爸爸妈妈为我叫我的大卡一万，就这。开花一大人，夜里都是吃。一人一世超高大，开花一好声音，好声音，跟小孩子往这边走。学彩一人一句，学彩一，你说开心，不是成本，人们开一开了，姐姐你过来吧，是一切2、3、12，从2上后打，7、8、11，就汉后打，6、11，从小后后打，记住啊，姐姐。姐姐，你都是吃，没有说假哟。谢谢姐姐。来，来吧，不用着急，一个一个来。3个。等一下，我们一个一个来，不要着急，挑一个。报数。1、6、3。你们现在就要打起12分精神，以最好的面貌。谢谢，谢谢。不要加，对，再一件。自己安慰自己。还有人望，水位高，水面都高，辛苦你了。1块的，40欧吧。你弟弟没我，我一直拿起来，给妈妈买地卡，送给妈妈。你烦不烦啊？这期我要是再来，我就是小狗。
我藏在同一个地方都找不到。我都饿晕了，露西还找不到我，幸好我早有准备买了这么多零食。你想嘛，大花子就是我在淘宝上买，一口下去啊，软糯 Q 弹，小包装啊，特别方便携带。等一下，姐姐配上这个3季松鼠坚果大礼包也很合适，种类多啊，也不贵。趁着这个实惠啊，我还买了稻县村的月饼礼盒，包装精致，马上中秋了，送礼也很合适。现在点击评论区具体链接就可以击达活动会场购买同款零食啦，优惠力度啊超大，不得不说啊，还是淘宝上，老铁们赶紧冲活动冲一波！顺风哪有顺手快？我们是在此的明星，俺为了感情，你说在一起要算命。还我联系，开瓜，这个好好玩的哟，一起有好没意思哟。对吧？咱们就把，呀真大，一人一个呀真大，一人一起呀真大，快好你们，快点过来呀，别看。我走，开家了，露西。来，谢谢。哇！要不要谢谢呀？要不要谢谢你？这个好好玩的哟，一人一起有好没意思哟。你年纪那么小，为什么出来摆摊啊？我哪里小啊？我屁股大。好，老板收钱，谢谢你。哇！更大点了。让你怀疑我。姐姐呢？妹妹，你有发现？谢谢姐姐。哎呀，哥哥摸摸。我爸爸。等一下，周姐，你今天呢一共挣了13块钱，你计划怎么花这笔钱啊？我要送给妈妈礼物，好好玩哦！看着你眼睛说我愿意，这颗心交给你，希望你好好珍惜。I gotta read， 因为幸福喜极而泣，答应你从心起，做你的几和你永不分离。乖乖，不钱不要钱，不许抽烟。一人一个，如果不钱不要钱，也不许抽烟。我呀，一人一个，如果一人一个。明晚大甩卖。弟弟，你要不要冰棍？冰棍我要你。你来买我不要冰棍，我买你说的。好啊，可以。你都说真的，不能赔钱。他问我5块钱行不行？嘟滴嘟滴当当，嘟滴嘟滴当，嘟滴嘟滴当当。好的，给你。不要买，你妈没有了。他跟你握握手。下一个地方。这个世界里没有你。
啊，谢谢。嘟滴嘟滴当当，嘟滴嘟滴当，嘟滴嘟滴当当。最后一小屁股啊，我说过。来一个小朋友，来，小朋友，加油！喜欢钱。那你这个钱计划怎么花呀，露西？我不花，我要存钱给妈妈买这些呀。不要名门，不要皇上，太阳下山，把手留给妈妈。把人生路照亮，陪你到想去的地方。